嗨，我是乌拉，欢迎来到数位宇宙。Sony Xperia One Mark III 身为索尼新一代的大师级旗舰手机，不免俗的又塞入很多黑科技在里面，比如120赫兹的 4K HDR OLED 萤幕、独有的潜望式望远变焦镜头、极为先进的耳机孔等等。相信各位锁粉们新艳阳等手机到货的同时，应该已经看过不少评测了。那我们身为专精于声音的频道，这次就把重点放在音质这个层面上来，看看 One Mark III 在外放、有线跟无线的声音表现究竟有着怎么样的水准。先来看 One Mark III 的正面，这一块6.5寸的21:9 4K 萤幕，既没有用到刘海，也不是挖孔萤幕，而是保留小额头与窄下巴，这也是自 One 系列诞生以来的坚持。这么做的好处，除了可以保有完整的萤幕体验以外呢，再来就是可以放上对称的双喇叭啦。这种前置真正对称的双喇叭，拿来听立体声的效果，会比喇叭装在底部那种要好上很多。而且3代在听筒跟底部塞进了同样尺寸的音箱，让喇叭音量提升40%，增强低音的同时，还可以消除播放时不必要的超自然震动。但 Mark III 更特别的地方在于是全球首款双喇叭支援360 Reality Audio 播放的手机。说到这，大家应该很好奇什么是360音效，反正不是防毒的360，那个很恐怖。所谓的360空间模拟音效，就是可以把左右声道的立体声模拟成360度的球形环绕音响，类似大家所熟知的杜比全景声，可以产生前后左右跟头顶的环绕感。那 One Mark III 的双喇叭在开启以后呢，确实会更有环绕跟开阔的感觉。不过索尼开发的360音效在 One Mark III 上其实又可以分为2种，一种是软体模拟，一种是硬体解码。软体模拟就是不管你播手机内的歌还是看 YouTube 串流影片，都可以套用上的环绕音效。喇叭外放一般就是靠这种，但因为是模拟的关系，加上喇叭实际上只有左右2个声道嘛，要模拟出头顶跟后方的效果还是很勉强。另一种硬体解码就不同，它是音乐在制作的时候就已经设计好不同声音在球形空间里的位置，你用支援的设备就可以播放出很身临其境的环绕感。目前Tidal 上有很多这种支援360的音乐，接耳机的效果呢会比直接用喇叭还要有方向感，也不限定是什么样的耳机，这边大家就可以实际戴上耳机听听看360的效果到底怎么样吧。那 Sony 也说了，如果要达到最好的环绕效果，可以开启360音效中的个人化。所谓个人化的原理是，请你用相机先拍出自己耳朵的形状，上传到他们的云端后，会分析出接近你的 HRTF 头部相关传输函数，通过演算法的分析，让环绕音效更贴近你在真实世界听到声音的感觉。相比隔壁棚 AirPods Max 用声波的反射来取得 HRTF，Sony 用拍照的这种方式还挺取巧的。之前我有在 WF-1000XM4上试过个人化360的效果。因为台湾暂时还不支援，所以步骤是先 VPN 到美国，再开 Sony Headphones Connect， 连接耳机后按分析耳朵形状去完成个人化，再来可以把个人化的参数同步进Tidal里。实际用降噪到4代听360音乐的完全体，确实很接近 AirPods Max 上空间音讯的听感，很推荐大家尝试看看。说了这么多360音效，我们再回到 One Mark III 的喇叭上，大家会发现 Dolby Atmos 这次也有保留下来，跟上代一样是经过 Sony 调教的版本，他们一定要特别强调不是用公版杜比哦。如果你问我它跟360的音效有什么不一样的话，大概就是 Atmos 的人声位置会比较突出，然后喇叭开启后呢音量会比较大声，360则是人声比较居中，虚拟音场的边缘感呢稍微明显一点。要是有人无聊到把2者一起打开的话，抱歉，只有360会起作用，亲儿子还是比较得人疼。接着来看到 One Mark III 上极为先进的 3.5mm 耳机孔，现在还愿意保留耳机孔的旗舰机呢，真的是比日本的压缩机还要稀少，看到都湿了眼眶。虽然 One Mark III 不像 ROG Phone 5那样塞入独立的 ESS DAC 来提升音质，不过 Sony 有针对手机内的电路进行改善，去减少讯号干扰对声音造成的负面影响。认为电路设计比塞一些高阶 DAC 重要，这也算是延续 Sony 在播放器上的坚持了。那 One Mark III 的耳机孔除了杂讯更少，音量相较上一代提升了40%，也同样支援 Hi-Res 播放。从高通 S888 整合的 DAC 来看，是24 bit 甚至32192的等级。那实际听起来，它的
的声音是走比较暖厚的路线哦，中频人声跟低频更为突出，背景也算干净，确实比一般用原厂 Type-C 线转接出来的听感更好，不会有干瘪的感觉。我觉得适合拿来搭配一些中性的低阻抗耳机。那有一个我特别满意的地方是 One Mark 3总共提供了30段的音量调节，可以比较精细的去控制音量大小。一般手机通常是15段或20段居多嘛，我在听音乐的时候呢，常常就会觉得音量降一格太小声，加一格又太大。手机总不可能跟我说我的很大，你要忍一下吧。30段音量的好处就是可以让大家轻松找到自己最舒服的那个点。倒是前面提到的360音效跟杜比全景声开启后呢，会同时套用在喇叭跟耳机上。如果可以帮喇叭跟耳机做一个单独的开关，那应该会更符合发烧耳想欣赏原音的需求啦。至于 DC Ultimate 技术，是透过 AI 声频补差值的方式，把音源提升至 CD 甚至是 High Res 的等级。假如你是听 Spotify 这种有损串流音乐，那可以开；听无损的话呢，就不需要开它额外加料了。最后，除了用有线耳机听音乐以外呢，现在越来越多人其实是改用蓝牙耳机来听。这方面 One Mark 3也是挺威猛的，像是可以跟降噪豆4代走 LDAC 模式，在真无线上享受 990K 的高码率。虽然索尼无私的把 LDAC 分享给所有搭载安卓8.0以上的机器，再用大法的手机搭配大法的耳机，你才可以额外享受到200%的心灵加成。老实说，高通新的 aptX Adaptive 蓝牙编码我们有介绍过很多次的，码率从 aptX 的384 kbps 提升至420，对耳机音质的提升是有帮助的。问题是，支援 Adaptive 的耳机越来越多，愿意支持的手机厂商呢却少少的。那 Sony 就是少数有支援的厂商之一 ，One Mark 3自然也有支援啦。拿它搭配 N6 Pro 2这类的真无线耳机啊 ，Adaptive 的模式下会比原本 aptX 听到更丰富的高频细节，音乐的形体感也会比较强。那我原本的 Pixel 手机大概是等不到支援 Adaptive 的那一天。One Mark 3相较之下，可以说是对蓝牙耳机特别友善的手机了。Sony Xperia One Mark 3经过我们短时间的体验，可以发现上面有许多匠人的坚持，无论在喇叭外放、耳机孔还是蓝牙连线上，都能提供不错的音乐表现。在旗舰手机上可以看到耳机孔呢是很难能可贵的，比强迫你要转接的那种强上不少。虽然没有独立的 DAC， 可能会让有些发烧觉得可惜，但纵观各方面的表现 ，One Mark 3已经是非常接近音乐手机的形态了。锁粉们对它会满意的吧？以上，喜欢这部影片记得按赞分享，也不用今天开小铃铛加入这个数位宇宙。那我们就下部影片再见啦，拜拜。